嗨，我是海妈，讲述一下绣球的侧牙发的太多咋整。很多人看到这么多的侧牙，一方面兴奋，一方面发愁啊。这种惆怅表达是，我要不要把这个牙垫抹一点来丢呢？在我们的花园里面，我都不抹牙，主要一方面是费劲，第二方面是大量的品种，其实这样的侧牙均可以正常的开出来。例如说塞布利纳、日本三绣球、灵感、雨中曲、舞会这样的都可以。它这样子一扭，然后浑身牙点都起来了。后来我研究了这么多以后，我发现它开不开花，一方面看这棵植物本身的心情，盆大肥多它的心情就好，就要开。还有一个原因，就取决于它那个芽点是啥时候开始鼓起来的。当它这个侧面的芽点是在去年冬天的发育到了那一种芽点呢，就会开出来。后来我又再仔细研究了一下，这个芽点怎么让它发育大且开得出来呢？就是用高花盆栽种，且让这些芽点这个样子。它这个样子之后，浑身的芽点是阳光对那个芽点的普照，看我的大屁股，大约就是阳光照到这个屁股，屁股就会开花那种感觉啊。一棵苗栽上七八年的光阴以后，中心的那些枝条，特别无比直的枝条，反而会越来越细，越来越不好。如果你要栽一棵超大号的哈，就用淡花盆、高盆，它就会长得更多的花。对，管着海妈，陪你种花，拜拜。哎呀。